大家好，我是叶子。今天咱们来用芋头分享一道好吃的下饭菜。首先准备适量的芋头，把它去皮洗净。接下来把芋头改刀一下，这种小芋头直接把它一分为二。芋头比较容易煮至软烂，所以不需要把它切得太小。切好的芋头先装入盆中备用。接下来再准备一个去皮洗净的胡萝卜，把它改刀直接切成滚刀块。把切好的胡萝卜先装入碗中备用。再准备一根大葱，把它切成葱段，装入盘中备用。然后把2根洗净的蒜苗斜切成长段，放入碗中备用。再准备适量的生姜，直接把它切成片儿。5到6粒的大蒜不用切，直接放在盘中备用。接下来我们准备一个大鸡腿，天气寒冷，还是要做到荤素搭配，更加的营养。把鸡腿剁成小块，给它清洗干净。